魏老师、林老师，还有我们这个师兄师姐们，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121期这个学员高崇新。我记得是去年9月8号，我们来第一天上课。那一天呢，台北是下了倾盆大雨。我那时候在车上今天这能来参加受训的，顶多是10几20个人吧。那当我一进门一看，哇，吓了大跳，全部坐满，而且两边呢都坐满了人。我自己常想，我自己呢是又老又丑，又笨又傻的。你进来一看这么多人，我发觉我并不傻，我非常聪明的。为什么只有聪明人才会来这里挖宝藏？是不是？谢谢。那我为什么会接触到长生学呢？是因为我在10年前呢，我这个得到这个所谓的射片的问题，这个非常恼人。它是这个频尿跟夜尿，频尿呢白天还无所谓，那到了夜尿啊，我一个晚上，我讲实话，在去年9月8号以前呢，我几乎是每个晚上都是要起来6到7次。大家想想看，那还睡得啥？几乎是1个小时起来一次。更恐怖的是，我有一次我到了北京去，人家请我喝酒，我忘了医生的嘱咐，说你少喝一点。但是为了跟老公作战呢，那只好放胆跟他一搏，害得我是30分钟起来一次，真的，这一点都不假。后来我那时候当然我去找了这个三一总院的泌尿科的这个孙官焕孙院长，因为我跟他之间呢有非常深厚的那种交情，因为他们从小我们是邻居，一起长大的。那当然这一段我们就不谈了。我给他看，他也是只能每3个月让我回诊一次，就是开个药给我吃。我就问他，我说这个药有治疗的效果？他哪会有治疗效果？只不过让你舒缓而已。因为那些东西长在那里，它不会消，不会说我拿药物把你砍掉，不会，它只是舒缓而已，不要让你一下子长得很大。那我听说最难过的就是说，他有的人站在那尿不出来，真的是有非常严重，就必须要开刀。那开刀呢，并不是就是结束了，它还会增生。所以呢，我就让他跟他和平共处嘛。但是你每一天起来6、7趟，这实在很伤脑筋。那所以我去参加了很多的学啊，什么外丹功啊，什么太极拳啊，太极气功啊，还有这个甩手功啊，各个功法我都去了。最后呢，还到了自发功，还是没办法。后来这个我们在中央大学这个自发功呢，有一个宋师姐，她已经82岁的老太太了，她就跟我讲，你去学长生学啊。我说有效吗？你去学嘛。她说我现在都有效。好吧，那我们就有3个师兄，我们就一起来了，就来这里参加。后来自己调啊调，差不多经过有1个礼拜的时间，居然我由6、7次降到变成1个晚上起来到2到3次，非常高兴。等到我调了1个多月以后啊，我现在讲，目前为止，我们9月到现在也过5个月。那经过1个多月以后，我发觉到我目前为止，1个晚上最多起来1次，这是真的，就起来1次。人家讲说，你60岁以上的人老人的时候啊，你1个晚上起来1次算是正常。那我觉得
很正常。有时候我还一觉到天亮，所以这个长春学真的很神奇。那我第二个例子呢，就是讲我母亲的例子。家母呢，今年已经是90岁的高龄的老太太，她咳嗽，老人家她又有这个气喘，又会咳嗽。当她咳嗽起来啊，我们旁边听着，就像好像要把肺都要咳出来。我们给她中西医所有的偏方也好，通通给她试过了。什么梨针冰糖啊，什么茄子坝蒸水啊，都给他试过，该吃的都吃了，该喝都喝了，但是还是没效。啊，我跟他讲，我说来，我帮你试试看。因为我刚那个时候还边这个什么长春学刚初中级班的时候，刚在上课，我也不敢讲说是真的，我就说我试试看。我一手扶到他脖子，一手在那吸气，哎。20分钟后，他这个听他咳嗽的声音啊，那个次数啊减少了。等到这个他想说，我能不能躺到？当然可以啊，躺到，就躺到他睡觉，大概1个多小时后，中间居然没听到声音，我就回我房间睡觉。第二天早上我还没起床，他就把我摇一摇，好了，来，帮我继续搞，哎，有效，真的，在有咳嗽的事情，所以常人觉得真的是好，真的是不错。我上课从来没有那么认真过，说从初中级班是6天，这个上5天。以前我上课都会翘课的，我从来没这么认真。这是学长春学算是最认真的一次啊。那最后呢，我们就是感谢这个魏老师、还有我们这边他们这个无私无我的奉献来教导我们，让我们学会。那我们也希望就是说我们师兄师爷大家都做到这里，就是已经发了最大的善愿，说我们将来呢借用我们的双手呢，来这个所谓的调整需要我们帮助的人。这个最后呢，我们也感谢这个老师们的这个辛苦，还有这个义工们的这个辛苦。我们最后就要感谢祝福我们这个师兄师姐这个新年快乐啊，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